15毫米玻璃都可以做到狂甩不掉的小黑磁力刷，无剪辑、无加速，视频实测效果，拿捏1.2米以下的鱼缸轻松无压力。擦完鱼缸直接放缸上就行了。如果你是1.2米以上的大缸，像我这个1.8米的水压缸，缸壁长藻的情况下，这个时候用小黑可能有点费劲了，因为个头比较小。可以选择小黑的大哥黑牛磁力刷，更大更方便。1807865的尺寸，清洁整缸只用了3分钟。针对于没有铺底沙的缸，清洁缸底也可以用磁力刷来清洁，只要你的缸底能伸得进去手，磁力够用，刮藻轻松。发愁大鱼缸没有清洁工具的，小黄车下单吧。